的，又香又大又甜。大片草莓田结实累累，一颗颗鲜红欲滴的红宝石，甜美可口，是大人小孩的最爱。你喜不喜欢吃草莓？但这么大颗的草莓，你看过吗？蝴蝶吗？大蝴蝶。巨无霸草莓地头往外生长，红色果实像蝴蝶翅膀，将近手掌大，直径足足有8公分。对比一般草莓只有它的1/4大小，直径3.5公分，差了2.3倍，非常惊人。第一次看到，还蛮特别的。没有，没看过这么大的草莓，很新奇。而且它不仅大，还超级 juicy， 一口咬下嘴里爆开草莓汁，非常过瘾。近期好几波寒流来袭，加上降雨少，苗栗大湖山区这一个月日夜温差大，草莓甜度更高，而这种美肌草莓口感更绵密，牛奶酵素灌溉才这么大。现在不只有巨无霸草莓，采草莓也越来越方便。我们高价种，让客人也比较好采。我觉得吃起来蛮脆，然后很甜。高价草莓虽然果实比较小，但胜在方便。各家草莓各有特色，现在进入第二盛产期，又即将迎来春节假期，预估将会用尽大批游客来踏青采莓。记者彭志明、杨敬宪、任真苗栗报道。